昨天下午去买了一台那个洗衣机，一会儿呢就是店里的人员就给我们送过来了。因为昨天谈好之后呢就比较晚了嘛，所以说让他今天早上送过来。程程呢把这儿收拾收拾，一会儿那个洗衣机送过来就放这儿，以后洗衣服就省事了，是不是？是。像这个洗衣机的话，确实不能用了，也好几年了吧，外观还是看着挺新的，但是呢，就是说它洗衣服的时候转不动，它不光说放那个被罩呀，这个床单放进去转不动，它就放2、3件衣服就转不动，就成这个程度了。所以说昨天下午果断的去买一台。啊？要打个磨的？不用打磨，他都没有打，给他打的都扎不血了。你打的油呢？那不敢叫你。那我奶奶早上吃过饭，赶紧过来看好生了。好生没有了，好生，让老奶奶抱着你去逛吧啊。不用磨啊，他打扎不血了。哦，他不直接打就扎不。打一扎，不用打。这两天也不是说他冷，啊，那他呀，多大的太阳，啊，坐到车上，让老奶奶推着你去逛吧啊。奶奶推。今天早上吃这个水煮白菜，然后我妈妈熬的稀饭。好，谢谢。啊，现在这个洗衣机送过来了，一会儿装上去，这嘎达厨房了。需要收回来的是吧？啊？不会。这必须得收回来是吧？收回来装的，它烧了装。那个估计到今天下午估计来不了，估计要明天了。明天？那先搁这儿啊。搁这儿。那装。不知道，因为这东西是快收工报修的。就可能不了。啊，不行，这洗衣机到了，但是人家是售后装，今天还装不了。程程，别动啊！那刚才人家说了，让售后人员专门就是拆开，就是我们还不能拆呢。明天上午，装好就可以用了啊。好。好。好，现在是售后的过来了啊。昨天下午没过来，就是今天早上过来，一会儿把这个洗衣机装上去就可以用了。程程呢，再给我丈母娘打电话，让我丈母娘看一下这个，我们买的新的洗衣机，全自动的洗衣机。今天妈不去放牛啊？今天叫什么？叫个叔叔来一下。哦。来叫叔叔。好，现在准备把这个洗衣机装上去啊。你咋往上踏？你咋往上弄这会儿呢？对，你往上踏无敌的。哎，好。马上就装好了啊。老公，洗衣机装好了，洗衣服。啊，你要洗衣服啊？那行，现在拿你的需要洗的东西，过来洗吧，好不好？好。啊，过去。现在程程先把我妈妈的被罩拿过去洗一下。你干嘛呢，程程？拿这个刀。不对。这个得关起来。对。你不是那个被罩不是放进去了？放那里，到那里。放那里。对，这里放。放。啊，对，你放一定的量就行了。那个开过了，那个水都开过了，然后拧到这里，拧一下，对。对。啊，对，确定。好，学会了没有？别管它，一会儿就进水了。一会儿就进水了。学会了没有？好。
贵了。我不用管它了，一会儿它自己都洗好了。厂长，以后有自动洗衣机了，在家的衣裳你来洗，你全包。可以，以后我洗。你睡觉，谁看好谁呢？明星，他，我给他睡觉睡觉。晚上，老公，去看衣服洗好了没有？走吧。走。还没有。还没洗好，慢慢等吧。溜了来看。晾。衣服洗好了。洗好弄出来。这是我妈妈那个被罩，现在洗好了，把它捞出来。我晾吧，这个太高了。你晾。这个床单儿，再洗一个床单儿。塞进去啊。那这次你自己开就可以了啊。那好，这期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朋友们的支持啊，我们下期再见。